叫 tapioca starch noodles, boba noodle, 就是放在奶茶里的面条一样的木薯粉做的东西。那我现在已经在煮了，这个呢要煮15分钟，然后还要再焖15分钟。boba noodle 煮好啦，可以看我在这边放了点糖，其实放了挺多的白糖，然后要让它化在这里，然后要是这个质感，然后你可以泡一会儿，noodle就吸收了那个甜的味道，再放到奶茶或者是里面就很好喝了。好了，可以看到 noodle 已经被我放